啊，现在多少斤了？去量量体重吧，量量体重去吧。看看你多少斤了，上去吧，看看。啊，是不是得吃饭了？饿不饿呀？你狗粮在哪儿呢？狗粮在这儿呢。想不想吃饭？想不想吃饭？哎呦，想吃饭吗？想吃饭吗？好，那吃饭吧，吃饭吧啊。